Consumer Report， 让你成为生活大赢家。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早上好，欢迎收听消费者指南节目，我是柯南。那随着2024年第一波各大品牌的这个新款电视的上市呢，可能有很多人已经买了，或者说正在打算购买一台新电视。然而呢，当你把这个电视买好并且回家安装好以后呢，可能会有些人会觉得有一点失望的发现，就是它的这个画面效果并没有你想象中，或者说没有你在这个店里边看展示的时候呢那么出色的。相反呢，电视里面所显示出来的一切的这个画面呢，可能看起来有一点点的不自然，有一点点假啊。那这个时候如果说你已经想着想要回去退款然后退货的话呢，可能大家先需要冷静一下啊，先深呼吸一口，很有可能这个电视没有任何的问题，只可能呢是我们是这个电视的这个它的一些开箱的出厂设定的受害者，而不是说这个电视本身有任何的质量问题啊。那么许多这个新电视呢，它会默认开启了一系列的这个显示的功能，那么其中有一些呢，可能会影响到我们在看电视的时候呢，去欣赏到，去享受到它的这个最佳的画质。那么以下呢，是我们通过这个专家的建议呢，我们在新电视买到家以后呢，需要关闭或者至少呢，需要大幅度调低的三项功能。那么有一个好的消息呢，就是现在新出的这些新款的电视呢，会越来越容易的让我们获得到这种最优质的画质。那么很多这个新的电视里面包括一些新的功能，比方说有这个 filmmaker mode， 就是这个电影制片人模式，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个 Netflix calibrated mode， 也就是 Netflix 奈飞校准模式。那么这个呢，我们会在接下来的节目里面呢详细的描述一下。那首先呢，我们就来看一看我们需要关闭的三项功能分别是什么啊。第一个这个要关闭的功能呢是这个 noise reduction， 也就是噪点抑制。可能有人会说，我们为什么要关闭噪点抑制呢？我们不想在这个电视上看到任何的噪点。这个呢看起来似乎有一点点的道理啊，但实际上并不是这样。噪点的话呢，其实相信如果是有一定年纪的这个电视观众的话呢，肯定不会陌生啊。当我们用那种旧的那种模拟电视的时候呢，我们会看到这个，尤其是在转播的信号的不好的时候呢，在电视当中呢会出现这种黑白的雪花点，这个呢其实就是噪点啊。那尤其是当我们以前用的是这种转播的信号是这种旧的这个模拟信号的时候，它的分辨率很低的时候呢，那么这个时候呢会往往会出现这种噪点。那么现在呢，不管是这个我们是看一些流媒体的，比方说奈飞啊，或者是 Disney Plus 等等，或者说我们就是看这个电视台的这个信号的直接的这个直播，这个噪点的话呢，其实是已经是非常非常少了。我们大多数情况下呢，接收到的都是这种全高清的，甚至包括我们是电视台的这种转播呢，也是非常清晰的这种高质量的这种数字源的内容。所以呢，无论是你用的是这个有线或者是这个卫星的信号，还是流媒体的服务呢，还是我们用这个一些机器呢，影碟机呢，播放一些这个蓝光的光盘呢，几乎都不会有噪点了。那么有这个开这个噪点抑制它的这个功能的问题呢，是它会牺牲一些细节和一些精细的纹理。所以说当我们把这个功能一开启的时候呢，这些细节部分呢往往会它会有一个虚化就是平滑的这样的一个处理，会使画面呢显得更加的柔软。那么当我们把这个功能关闭以后呢，你可能会发现这个画面呢就显得更加的自然了。所以说当你把电视买回家以后，如果发现这个功能是打开的话呢，就一定要务必把它给关上。那第二一个我们需要去关闭或者说大幅调低的功能呢，是这个清晰度控制以及这个边缘增强啊。通常呢在这个设置里边它会叫做 sharpness control 或者叫 edge enhancement。 那么这个功能呢也是听上去它是非常不错，但实际效果呢并不理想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它实际上呢并不会像它的名字一样让这个画面呢变得更清晰。这个功能呢，它真正的作用呢，就是强调了这个图像的边缘啊。所以说乍一看呢，它可能会给人一种细节更丰富的错觉，但是实际上呢，它掩盖了更多的呢，是掩盖了一些这个细微的细节。那如果你把这个功能打开的话呢，因为它强调了这个图像的边缘，它给它一个增强的这样的一个过度的锐化，它可能会导致这个图像的这个物体的周围呢，会产生一些光晕。
所以说呢，我们应该把这个功能呢大幅度的调低，或者说完全的关闭。在某些品牌的这个电视里边呢，你可以看到它是可以把它为设置为零的，这个呢是我们应该去处于的它这样的一个设置。那么有的情况下呢，你可以把这个设置给调成负数，就是把它低过于零。如果你调低这个点呢，你可能会发现会使这个实际的图像呢变得更加的柔和。所以说呢，我们可以去试着把它调到比零更低一点的位置，但是最起码呢应该把它放在零这个位置。那么第三个功能呢是这个 motion smoothing， 也就是运动平滑或者说影像平滑这个功能。这个呢其实是针对很多 LCD 电视会有的一个问题。那么很多这个 LCD 的电视呢，它的一个问题就是图像在快速移动的这个场景的时候呢，可能会出现一个模糊。那这个问题呢就叫做 motion blur， 也就是这个运动模糊啊这样的一个问题。那么这个通常呢是出现在一些快速移动的这个画面当中，比方说是动作电影啊，或者是一些体育节目、体育赛事等等。那么针对这个问题呢，电视生产商呢就会采用各种各样的技术呢来减少这个 motion blur， 减少这个运动模糊。比方说呢，他们会加入一些重复的帧啊，或者说在视频信号当中呢插入一些黑帧。那么这个技术呢其实都差不多，但是各个品牌的电视呢给它的名称呢就不太一样。比方说三星呢管这个叫做Auto Motion Plus， 这个索尼的电视里面呢会管这个叫做 Motion Flow， LG 的电视呢会管这个叫 True Motion， 但其实呢都是通过这个加帧或者说插入这个黑帧这样的一个技术呢来减少这个运动当中所产生的模糊。那么这个技术的问题在哪里呢？那么仅仅减少这个运动模糊本身呢是好的，也是有帮助的，但是这个很多公司呢会把这个技术和另一个叫做抖动减弱的这样一个技术呢合在一起啊。这个技术呢通常就被叫做这个 motion smoothing， 也就是运动平滑技术。那么很多这个电影呢包括一些电视剧呢它会有一个轻微的颤抖的效果，尤其呢是在这个镜头啊横扫整个场景的时候呢，它会这个效果呢会比较的明显啊。这个效果呢就叫做 judder， 也就是叫做抖动。这个效果呢是因为很多这个电影和电视剧节目呢是以比较慢的，就是每秒24帧，也就是24赫兹这样的这个速率呢去拍摄的。但是相比之下呢，很多这个视频呢它的这个帧数呢一般是60赫兹。那比方说一些真人秀节目或者说一些这个体育赛事节目呢，他们都是用这个60赫兹的这个摄像机呢去拍摄的，所以说呢他们的这个画面呢就比这种24赫兹拍的电影和电视呢会更加的流畅一点。那这个运动平滑呢就是这个 motion blur 呢就是通过增加电视的这个帧率来减少抖动。那么当它在播放这个体育赛事的时候呢，它能达到一个提高的效果，当然在播放一些这个电影的时候呢，它可能会消除这个正常的电影节奏，甚至使一些比较老一点的电影呢看起来更像是视频，那个这个看起来的这个感觉呢就非常的奇怪。所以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需要关闭这个功能。那么之前呢我们刚才提到一个很多这个电视里面呢有一个新的图像设置呢叫做这个电影制片人模式，就是这个 filmmaker mode， 这个呢其实就有助于消除这种效果。我们把这个模式打开的时候呢，电视它会检测你在播放的是什么节目，如果它检测到你播放的是电影的话呢，它就会自动关闭一些这个 motion blur 的功能，是让这个画质呢得到一步提升。好，那以上呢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了，感谢各位收听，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Thank you.